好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学习《古文观止》的第38篇，叫《善子之陈臂王》啊，这个是念善子啊，不念单子啊，善子，就是它的读音呢和善良的善是一个读音，善子呢又叫善襄王，叫善襄公啊，善襄公，他是周定王的亲事，也就是说他是周定王的下属。定王的亲事，啊，大臣了嘛？知就是知道，陈啊，陈这个地方必一定会灭亡啊，因为他看到了他到陈国的时候看到了一些现象啊。选自《国语·周语》中，我们来看文章。定王是善襄公，聘与宋，就是周定王啊。这句话的意思，周定王派善襄公。然后访问宋国，聘就是访问的意思。这个字呢多次出现啊，访问宋国，遂驾到于陈，啊，驾到的意思是借路啊，就是要经过这里啊，借路。然后于是呢，遂是于是的意思，于是就向陈国借路，以聘于楚，再去访问楚国啊，以聘于楚，再去，这也是访问的意思。其实这是讲了。善子的行程就是周定王派他去到宋国访问，然后呢，途中经过了陈国，然后呢，又顺便经过了楚国啊，经过了楚国这么一个路线啊。接着看第二段，火昭火这个这几个字啊是念火昭狄县狄火火昭狄邑啊，火昭昭是早晨的意思。这个字呢，一个麦的一个剑的呢，它是狄的意思，狄的意思就是剑啊，看见或者是出现的意思啊，叫狄。火昭狄邑，这四个字什么意思呢？这个火字呢，是一个星宿啊，二十八星宿当中有一个星宿叫星宿啊，星宿星，然后呢又叫做商星，它是一颗恒星啊。那么呢，就在早晨的时候呢，就出现了啊，早晨出现。那么这个时候指的大致是夏历的九月份啊，夏历的九月份，这是讲的天象啊。他说这时星星已在早晨出现了，是夏历的九月份啊，夏历的九月份。先讲了天象啊，接着道服不可行也。道服这个服是念二声。服的意思是野草塞路，就是很多野草把道路都给塞上了。那么就是进入陈国的时候啊，看到怎么样，杂草塞路啊，就根本都不好走，叫不可行也，不好走。侯不在江，侯呢是侯人，侯人呢是一种官职啊，是一种官吏啊，这种官吏专门负责干什么呢？负责在路边啊迎接宾客啊，专门是管这个迎接这个外来的人。江呢就是在边境上，在边境上根本见不到怎么样，见不到侯人啊，见不到这种迎接他们的人都找不到啊。司空不识途，这个司空的意思呢，司空呢是大致是西周时候开始设置的一种官员，他也是一种官吏啊。春秋战国的时候呢，也在用这个用还有保留了司空这个位置，他的职责主要是掌管了那个工程建设呀，比如说这个道路修治啊，这些啊，管工程的一个官叫司空啊，管工程的一种官吏啊。不识途，途呢是指的是途，是通假这个路途的途，也就是道路的意思啊，也就是道路的意思。主管路政的司空啊，也不巡视道路，则不备啊，这个在备，则呢是就是水壶水塘，备呢是堤坝啊，堤坝。就是水壶啊，也没有堤坝啊，川不良，良是桥梁，河上呢也不架桥，也有淤积啊，也有淤积，也有淤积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田野上呢有露天呢堆积的谷米，然后也没有人管。这个淤的意思呢，就是露天的意思啊，就是很多那个谷米啊都露天摆放着啊，露天摆放着，没有人管啊，没有人管。长公未必，这个念长啊，在北方呢打粮食呢都知道，它是一块平地，然后专门用来收粮食啊、晒粮食啊或者打麦子啊等等，这个场地叫长啊。长公未必，长公未必的意思是
就是庄稼呢也没有收获完毕啊，都弄了一半扔到那里，道无列数。那个道路的两旁呢也没有排列做标记的树木啊。以前的树的那个路的两边都要筑成两列树，这样的话好做标识啊，好做标识。但是连树木也没有，垦田若翼，这个字的念翼啊，若翼，翼呢是本来指的是毛芽啊，茅草的意思。啊，毛芽茅草，垦田若翼，就是已经开垦了的田块呢，像块什么呢？像块草地，也就是说这地方啊，对吧？像块草地，然后就没有人去管了啊，没有人去管，这是一片非常狼藉，好像没有人的一个地方啊。火遭敌翼啊，火遭敌翼，道复不可行也。侯不在江，司空不识途，则不备川不良，也有余疾，长弓未毕，道无列数，垦田若翼。这是一幅非常苍凉而荒废的一个场景。接着往下看，善宰不治戏啊，这个字念戏啊，和那个唱戏的戏那个音是一样的啊。戏的本意是活的牲畜啊，活的牲畜我们称为这个戏啊。这个善宰呢，就是指的是善夫啊，善夫那些做饭的人呢，也不送鲜肉给宾客啊，不用鲜，司礼不受管，司礼呢也不把宾客引入什么呀，引入驿馆或者引入宾馆的意思啊。这是讲到啊，司礼也是一种掌管客，他是专门是掌管这个客管的这个小官，这也是个官吏啊。国无觊觎，觊觎呢是旅馆的意思啊。国家呢没有宾馆，县无旅舍，县里呢也没有旅店，民将筑台于下室，老百姓去干什么去？老百姓却要去替下室筑台啊，就是去下室盖房子。这句话里边有个背景啊，因为当时这个下士指的是谁呢？指的是陈国的大夫这个夏征舒，就是弄老百姓给他们家盖房子去了。为什么盖房子呢？因为陈灵公啊，就是他们的国君陈灵公和夏征舒的母亲，他的母亲叫夏姬，这两个人呢公开淫乱，所以这里边有一个背景啊，有个背景，所以说老百姓都去给他们家盖豪华的房子去了。吉臣到了国都啊，就是到了陈国的国都，因为前面那一段场景呢是在那个道路上见到的啊。然后到了国都以后，陈灵公与孔宁一行府，念这个字啊，府不念父啊，这三个人，孔宁、陈灵公、南冠已如下士。南冠呢是指楚国的帽子，楚国在南边嘛，所以叫南冠啊，楚国的帽子。然后留宾赴见，就是留下宾客呢不去接见啊。这句话的整体意思是，到了国都我见到了陈灵公啊、孔宁啊、一行府啊，这些人呢戴着楚国式的帽子去夏氏家，然后丢下宾客怎么样，根本就不见面啊。这是整个这个第一段里边所讲的啊，他见到的眼睛见到的一些场景啊。接着我们看下面的一段啊。好，善子归，善子归呢就是善子回来的时候告王曰，告诉了这个周定王，跟周定王说什么？陈侯不有大咎，国必亡。陈侯就是指的陈国啊，就说陈侯呢不有就是没有的意思。虽然没有大咎，大咎咎本意思是灾难的意思，或者叫灾凶。虽然他没有大的灾难灾祸，但是国家一定会灭亡。王曰，周定王问什么原因呢？何故？为什么？什么原因？对曰，他就讲了一些理由啊。夫陈角陷而雨毕，陈角呢是一个星宿啊，是个星宿，它一般是在九月初的寒露节的早晨呢会在东方出现。那么大凡这个陈角星出现的早晨出现的时候呢，而雨水呢就要稀少了，毕呢就是稀少的意思，或者雨水就要结束了啊。天根陷而水涸，
天根星出在早晨出现的是河水就要枯竭啊，河是枯竭的意思。本现而草木节节，本呢也是个星座啊，本星啊，或者叫纸星啊，本星啊，它是也是一个星座的名字啊。本星出现之后呢，然后草木节节，草木节节的意思，节节的意思就是草木就会枯萎，树叶呢就会凋零啊，树叶就会落啊，叶落，草枯啊。四现而陨霜，四星一出现，呢，这个寒霜就会下降了啊，寒霜就会下降，就会下霜了啊，就会下霜。这个四星呢，又叫房星，另外的名字啊，它都是星宿的名字。那么在早晨出现的时候呢，然后就要下霜了。火现而清风借寒，当火星显现的时候啊，这里的火星啊，就是上面讲那个新星啊，火星显现的时候，清风借寒，就是要冷风啊，就看清风这只冷风啊，冷风就来了，然后预告人们准备怎么样，借寒，准备御寒啊，准备御寒，小心会冷着。这一段其实讲的都是关于天文，古代的天文知识啊，什么星星出现，天气会怎么样啊。故先王之教曰，所以先王的遗教说什么呢？雨必而除道，雨水稀少的时候，我们要该怎么样？整修道路，除道呢是整修的，修整的意思啊。水涸而成梁，等到那水啊，河水干枯的时候，我们要干什么呀？修建桥梁。草木节节而备葬，啊，等这个草枯叶落的时候呢，就该准备怎么样？备藏，备藏是储藏粮食了。陨霜而冬秋具，陨霜就是炎霜下降的时候，就准备好什么呀？冬天的衣服啊，秋具是指冬天的衣服，冬衣啊，要准备好冬天衣服，因为要冷了。清风至而修成国宫室，冷风一吹来呢，有天要冷的时候呢，我们又开始修筑自己的成国和宫室啊，修建我们的房子啊。这是先王之教，故下令曰。所以说下令说什么呢？九月除道，就是九月修路，十月乘凉，就是十月份怎么样架桥梁，起时禁曰。这禁是告诫的意思，它其实是在告诫我们什么呢？收而长工，收好你的农活，长工是农活啊，收好你的农活。至而本居啊，至而本居，至而本居什么呀？这个至呢是预备的意思，这个字不太好写啊，预备就准备好，准备好呢。本呢是一种盛土的器具，而这个居呢是抬土的，就是你要准备好这些工具啊，准备好这些工具。萤石之中，然后萤石之中呢，就是石星啊，还是一个星宿啊，石星出现在天空正中间的时候呢，土工起始，土工其实就是开始怎么样进行土木工程的建设，营造工事啊，营造工事。接着火字出现，当火星出现之后，栖于司里，那么呢，要到司里那里进行汇合集中，可能要开汇合集中。出现就是第一次出现的意思啊，或叫初次显现的时候，我们要到司里那里汇合集中。此先王之所以不用财禄而广施德于天下者也，这就是先王不浪费财物，不用财汇啊，财禄啊，不浪费财物，然后不浪费这个财物，却能大使恩德给天下的缘故。这个字呢，念施字啊，我个人认为它念施字，因为它有两个音啊，比如说第，它应该是三个音啊，但最常用的是。比如第一个音施，施呢是指的是施行啊，或者是给予啊的时候呢，念施字。比如说国语当中还有一句话叫“施民所欲”，然后“去民所恶”啊，“去民所恶”。你看这就是给予，给予人民想需要的东西啊，去除人民所厌恶的东西。那么念义的时候呢，它的本意是指蔓延的意思啊，蔓延呢或者延续的意思。比如《诗经》当中就有一句话叫“革之檀兮”，
隔之檀兮啊，隔之檀兮一种草啊，异于孤中，就是在山谷中蔓延啊，这种草长得很。但是有的版本呢，这个字呢，它读了异啊，读了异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呢，读诗呢比较合适，因为在这里广诗就是很广，用范围很广的去给予的意思啊，给予得于天下者啊，给天今陈国，今陈国的情况是什么样子？现在的陈国呀，火朝敌矣，火朝啊，火朝敌矣，星星在早晨出现，而道路若色，但是道路还堵塞不通，野场若气，然后那个田里的功夫没人管啊，就是田野没人管，则不备帐啊，则不备帐，池塘也不修堤坝，和尚怎么样？穿无周粮，和尚也不架浮桥，是废先王之教也。这是废弃了先王的什么呀？遗教啊！这是他说的第一个原因，因为陈国废先王之教，这是他擅自断定的第一，断定陈国必亡的第一个原因，是因为他从这些现象当中看到了这个陈国废了先王之教。好，周至有之曰，周至呢，这个治呢，在这里指法治，就是按照周的法治呢来规定说，列树以表道，表道呢就是标示啊，标示道路，就是种两行树木来标志道路的远近，立壁，立是设立，立壁石以守路。那么立壁石以守路，就是在边远的地区啊，要备有饮食，然后供应往来的这种行人吃啊，守路就是守候的过路人，然后给他们吃的东西、喝的东西给补给啊。所以说，在古代的时候，每十里地啊，每十里地，然后呢，就会有一个东西叫什么？叫炉啊，叫炉。那么炉里边呢，它就有饮食，也就是在道路上要设立一些驿站啊。国有郊牧，郊是郊外，牧呢是放牧。国都的郊外啊，要有什么呀？放牧的地方。江有欲望，这个江呢是通这个新疆的江啊，边疆就是在边境上，然后要有欲望，欲望的意思是客舍，还有接待宾客的人啊，接待宾客得有人来接待宾客。搜有湖草，这个念搜啊，搜呢是指什么呢？比如说一个湖，湖里边的水全部干了啊，长满了草，这就叫搜啊。那么没有水的湖里边一定要有蒲草，就是有茂盛的草。又有林池，园囿里边有林木和池塘，这是分开的，一个是林木，一个是池塘啊，池塘。所以御灾也，这都是用来防御什么？防御灾害的。其余无非谷土，其余的地方无不是种粮食的土地，谷土就是种粮食的土地，就其他地方都被开垦了，然后要种粮食。民无悬祀，悬祀呢是一个工具啊，农家没有农具闲挂着，就是大家都在劳动啊，都在勤劳的劳动。然后也无傲草，傲呢是深的意思。田野里边呢没有长得很高很高很深的野草，不多农时，不灭民工，就是不妨害农事的季节，不浪费人民的劳动啊，灭事就不浪费人民的劳力啊。这样的结果会是什么呢？有忧而无愧，这样的忧呢就是说富裕的意思，忧是富裕，这样的话呢大家就会很富裕，而不无愧是困乏缺乏的意思，愧啊。有衣无疲啊，疲通这个疲惫的疲，就是安逸而不疲劳，这样的话富裕而不困乏，安逸而不疲劳。国有班室，城里，这国呢是指城里，城里的有班室，有班室就是有土建工程啊，有条理的进行展开。县是指地方上，有序民，那么地方上的利益呢有秩序的进行，就是人民就有秩序的去干活啊。那么国家呢也有土木工程去做，然后县这个地方的人呢也这个按照秩序的进行劳动啊。今陈国道路不可知，现在的陈国道路不可知，就道路都找不到啊，道路都找不到。草在田间，草那个田在草里头啊，田在草间啊，就是草呢把这个庄稼地啊都给长满了，工程而不收，庄稼成熟了也不收割，民疲于逸乐，那疲于乐，百姓被陈侯的荒淫
娱乐，黄隐娱乐弄得很疲劳，就是人民很疲劳，被领导的弄得很疲劳，是其先王之法治也。这是废弃了先王的法治啊，这里是废弃的意思。那是废先王之教，这是废什么呀？先王之法治，这是他推断出的第二个原因啊。第二个原因说是，陈国弃先王之法治啊。好，周之至官有之曰。周的治官这篇文章里边有这样的规定，什么规定呢？敌国宾治，这个敌国呢不是敌人的国家，是指呢地位相等的国家啊，两个国家地位大致相等的国家啊，宾治，有对等国家的使者到了，官尹以告，官尹呢是指的是那个守官的官员啊，相当于海关一样啊，守关的官员要去报告什么呢？国君，行礼以节逆之。那么国君要派行礼，拿那个以节，拿个符节啊，符节去迎接侯，后人为导，侯后人呢是指的是啊，刚才我们说过他是做引导的一个人啊，卿出效劳，那么卿呢要出城去慰劳啊，这里是慰问慰劳的意思啊，慰劳啊，慰劳，门引除门，除是打扫的意思，那么呢管门的人呢要去打扫门庭，宗助是祭祀的人，祭祀的人陪同来到宗庙进行行礼，司礼受管，那么司礼安排馆舍啊住处，司徒然后分派这个分派赋役的人啊，分派好，具徒就是分派赋役的人，司空师徒，司空这个官员呢来巡查道路啊，巡查道路，司寇节监，那么司寇呢用来盘问有无奸盗，这是相当于今天的司法人员啊，愚人入财，愚人是负责供用木材，佃人呢集薪，佃人呢是准备柴薪，火师监僚，这些火师呢监察这个大厅的火烛啊，大厅的火烛叫火师，水师监酌啊，就是水师呢要料理啊洗濯的事件啊，洗濯事件，善宰治孙啊，这个字念孙，孙是熟食的意思啊，熟食，那么善宰呢要送来熟食，领人献戏，那么邻人呢要献上什么献上这个谷米啊，献上吃的东西啊，吃的东西，然后司马陈厨啊，这个字念厨啊，陈厨，陈是摆出，这个司马是指的马官，那些马官们要摆出马料，工人展车，工人指的是匠人，匠人展车呢是指检查车辆，要检查车辆啊，百官各以物质，宾如归，就是各种官吏啊都按照各自的承担的职责来供应物品，宾入如归，其实就是宾客来了，就是好像回到了自己家一样，这是我们今天还用的一个成语，叫宾至如归啊，宾至如归，今天我把它演化了一下，其实原文叫宾入如归，就是宾客来了我们迎接他要像回到自己家一样啊，你看迎接一个大臣来啊，用了好多好多的人啊，你接着看，是故小大莫不怀爱，所以不论大小宾客，没有不感激你的盛情的啊，所以小大莫不怀爱，大家都很感激你，因为你对我们很热情，其贵国之宾至，如果是大国的啊，大国的宾客到来了，则以班加一等，那么管事的官吏呢位次还要更加加一等啊，加一等就是级别要更高一点，以前就是更加虔诚恭敬啊，恭敬，前是恭敬的意思，至于王室，这到了王室，如果是天子的使节，王室天子使节，则皆官正离室，离呢是我们今天还在用，就是临室啊，到了的意思，那么呢管章要有上这个上卿兼之，有上一位的上卿啊，有一位上卿来监督他们，这是监督的意思，就是说要更加重视，若王巡守，则君亲兼之，如果这是几层含义啊，如果是天子亲自来巡视啊，王就是天子亲自来巡视，就要什么呀，就要国君亲自监督办理一切啊，这个级别就很高了，今虽朝野不才，这是指他的名，他自称啊，就是虽然我擅子没有什么才能，有问足于周，这个字念问不念分啊，问足，问足呢就是
于周问族的本意呢，它是位分的意思啊，位分就是说它的地位啊。那么我善子呢，也是这个周王室的什么呀？亲族啊，周王室亲族叫问族啊。承王命以为过宾于臣，然后呢，奉天子的命令，做陈国的过路的宾客，就是经过陈国啊，做过路的宾客，而私事莫治。但是陈国的主管的官吏竟然没有到场，是灭先王之官也。这是轻蔑先王的什么呀？制度啊，先王就是轻蔑的意思。这是荀子讲的第三个问题啊，第三个问题。先王之令有之曰，先王之令有之曰，就是先王之令是训令。先王的训令呢，曾经有这样的记载：天道赏善而罚淫，赏善是指奖励善良，就是天道啊是奖励善良，而罚淫是惩罚隐恶的。故凡我造国，故就是所以我们。造国是指治理国家啊，治理国家，所以我们治理国家无从非宜，无从宜呢是本来是指常规的意思，非呢是不的意思，无从非宜就是不要做违背常规的事情啊，叫非宜啊，违背常规啊，我们不要违背常规，无极韬隐啊，无极韬隐，无极韬隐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不要有轻慢隐乱的行为，各守耳典。就是各自守着自己的耳典，就是指法度啊，各自守着自己的法度，以成天修，来承受上天所赐给我们的什么呢？幸福。这个修的本意是什么呢？是吉庆，然后呢喜善啊，这叫天修啊，这里可以翻译成幸福。今陈侯不念隐序之常，隐呢是后代的意思啊，这个字我们讲过啊，后代。现在陈侯不考虑啊祭祀的常法，七七抗力嫔妃，妃嫔啊，妃嫔，然后抗力呢是指的配偶，就是他妻子啊，他抛弃他的妻妾啊，抛弃他的妻妾，然后而率其亲左，亲左就是他身边的人，而带领他的臣下以隐于下士，到下士家里去干那些隐乱的事，不以独这个独性以不以笃姓以乎，就是这不是侮辱了自己的姓氏吗？啊，笃呢是侮辱的意思啊，侮辱的意思，侮辱了自己的姓氏。臣，我太姬之后也。陈国呢，本是我武王的女儿太姬的后代啊，她是太姬，是太姬的后代啊。其衮冕而男冠已出，衮冕呢是那衮呢就是绣有龙的衣服啊，就是陈侯啊抛弃了周朝的礼服，却戴起了什么呀？楚国的帽子外出，不亦简易乎？这个"易"还是常规的意思，这也不是太随便了吗？这是随便的意思，就是说他这种打扮都太随便了，是又犯先王之令也啊！先王之令，这是他的第四条。那、啊、第四条就是触犯了先王的什么呀？之令，先王的法令或者叫训令啊，训令。昔先王之教，冒率其德也。从前先王的从前啊，昔是从前先王的教导。然后冒是勉励或者尽力啊努力，然后国君尽力遵循什么呀？德政啊，忧恐陨月，陨月陨月的意思就是坠落的意思，还害怕坠落呢啊，还害怕坠落。然后若废其教而欺其制，如果废弃了先王的教导，抛开了先王的制度，这是教导和制度，灭其官而犯其令。灭其官而犯其令，就是轻视先王的这个官职，又触犯了先王的法令，将何以守国？又拿什么来保住国家呢？守国保住国家，这两句话其实总结了这上面整篇文章四点内容：废其教，欺其制，灭其官和犯其令啊！犯其令，居大国之间而无有嗣者，岂能久乎？然后呢，陈国又这么小，陈国夹在大国的中间，而没有以上这四条，还能长久得了吗？然后六年，定王的周定王六年的时候，善子如楚，这个善子呢，到了楚国八年的时候啊，周定王八年的时候，陈侯杀于下士，这谁杀谁啊？杀于，就是陈灵公啊，陈灵公被夏征舒所杀，嗯。夏征舒把他给杀掉了。九年，楚子入陈。等到周定王九年的时候，楚国攻入了
攻入了陈国，然后把陈国给灭掉了，给灭掉了。这是讲到了一件这样的一个历史故事啊。我们从这篇文章稍微有一点点长，从这个扇子路过陈国看到了一些不良的现象，就断定陈侯必将有大的灾难，国家呢也一定会灭亡。那么在论述的过程当中呢，他针对陈侯的几个特点，比如说违背农时啊，违背农事，然后不重生产，不执行国家的来往的原则啊，违背了国家来往原则，还有荒淫淫乐这四个方面的事情，引古正今，逐层剖析，虽然错综变化，但是呢淋漓尽致，最后得出个结论，岂能久乎？水到渠成啊，有非常强的这种这个文章有非常强的逻辑性和这个说服力，他的每一个论点都不是空穴来风，都有证据可以证明啊。所以这古人写文章啊，这篇文章估计非常非常用心才写出来的啊，只是有点长啊，有点长。好，这篇我们就讲到这里。